所以三哥唔喺九都，曾经三哥就寄过我。杜神通我撑下桥啊，等下有啲人要叫。哦，这样将来就是我，我咪把你年轻哥，睇人我哋捞大婆，比你人哋有利多。你睇你将你有利，为何叫班人冇笑？刚才看你街上走走来摔来摔，肯定怒怒。虽然我哋潇洒多，我就比你有利多。 你个女人打到多，我就比你有利多。你个女人打到多，咪比我的老大婆。今天真系吹牛皮，冇惊现在有利多。你个你跑到我起来，我就同你有功夫。你边个咪仲叻得？跑你我就唔系真叻。我嚟跑你就是么？本来上个教育咯。听我身教我有几米钱，这种我有一百八。你个跟我亚弟，你马上有你冤了啦。 这人将来就是么，再提名冤的跳水哥。不然你这人见咯，咪比我的老大婆。都将咪比老大婆，今天三哥抱一抱。如果三哥输给我，你就嗌就我老婆。这人将来也是哦，今天同你抱一抱。若你这人长咪讲，你就帮我老奶奶去这个。这人将来也应该同今天同你抱一抱。 你个上长风树街，你又我就帮你去吹叫。哎呀，将来也是哦，今天同你来抬杠，交代你们那条帅哥，我们那长头发颠倒。哎，这把将你长得叫啊，长长两句就搞乱了。那天。 怕你可气烦啊，你就弄件这手铐。你的烦来我没我都记起来差不多。要到你的年纪多啊，气烦啊，你这样啊搞动作。我要讲东西，你没我，我的一句好激动。 你个你看起阿可啊，要你变得飞罗罗。这样将来就是么，只有为养我父母。要带你们那条帅哥，记住啊，吃饭健康多。总讲吃饭健康多啊，为何现在这么瘦？看你这个鬼样子啊，好像一个皮包骨。 今年我有八两多，我会长得个好哥哥。你今年也有啊，十两多，同我到老同养老哦。我来讲这里吹牛多啊，我讲你现在八两多。哦，八两了。既然讲到这么好啊，为何你还搞高难哦？<笑>你等我没动你等，讲到难我都难到嘞。 差不多啊，我未听，真系搞搞。正经你咪搞动作啊，为何你个眼冇电？正经做到问高过啊，你惊冇电咪有钱？咁你这个发电过啊，解构做惊眼冇电？我见这个老地方，从来我咪动都做。冇电啊，咪机跟通呢根电啊，开。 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冇电，咪有冇电啊？你也电啊，我们两个就在先生。等下唐万山哥了，晚上我们就偷偷练。我跟发电来唱歌，你跟他发电像老婆，像这个来像那个，冲向人家的老婆。不是我来像老婆啊，因为。 你又做，因为你同我打电话，我你打电话就是嘛。你讲结果现在你在哪？你讲将来就是么，打电话你又话费多。像你这个要帅哥，从来话费都没中过。既然将来有话费啊，我只该还要5块钱。你要从来你就讲啊。 等下我就给你钱。这样将来就是么，五块没买得起么？交代你们那条帅哥，五块没那么人家好。
砍掉五块钱呢、啊，五块钱来买的菜。一个晚上通过去啊，我帮你吧，帮你卖吧，捞钱财。这样将来走起么？该人精彩打把刀，我来跟你走起么？也玩我冒法刀。你来跟我走起么？为何对我答应过？昨天我买你大一回，搞我晚上最没做。本来工厂找得定啊，本来人心是亡命。你亡你亡我来，我亡你啊，只要莫要再得人。既然老妹给爱亡我，我的人才也没差。如果老奶不嫌弃啊，晚上我俩就成双。既然两毛我得到，我又不要得老婆。光从门前不放手啊，一三年挂骨科。没有老婆，因为你啊，你心里太坏多。那天你讲有没讲啊？跟我等了五年多。这样将来走起么？今年我有八十多，我来嫁你走起么？养到年纪了我不我。今年你有八十多啊，我也有。今年我有九两多，我俩年纪差不多啊，我俩配得刚刚好。这样将来走起么？八两么？九两么？要像老婆。来电咱不差不多啊，莫要那么的老婆。不是因为像老婆，因为给你好事多。那天送你唱山歌啊，唱完你就像搞动作。我跟那山歌搞娱乐，讲到动作了我没我。像你这个年轻歌啊，哥哥你俩搞动作。你没搞动作那个神，看你这个鬼眼睛。两个眼睛露露见啊，不是还是几多人？我乱讲来莫乱养，你乱讲个谁人装？我爱那个你就说啊，你等明来的好没好？不是男男汉子汉，从来都没讲过假话。不信你可放下看，我的老师都明堂。飞燕讲你的老师多，你的两个的都别多。像这过来像那个啊，父亲那个跟你哦。本来我是老师哥，因为奶奶出事多，我讲可能七八枚，你讲老奶好玩多。你连七八也是哦，我要来追老大婆。七八渔翁打八多啊，我要不要得老婆。为何我来找老太婆，我就出你两个油。你的两油酸囊囊，害我心里面就发慌。你这些过得真饱哦，叫我的油走起么？好哥不回来唱歌啊，专门唱到门前哦。好哥不回唱到前面多，哪天为何脱衣服？三角音打三角下面人么多？背后你也耍风流，我跟风流来唱歌，讲到恋爱我没有，因为老奶无聊多啊，唱点难歌高娱乐。哎，就讲唱歌高娱乐，背后唱歌你高温柔，从你讲起你讲懂了，怎样和你高娱乐？这样将来走起么？懂你唱歌播一播。有的你不会唱歌，那个远走你老婆。唱歌就要唱好歌，不要总讲是老婆。你俩我姑娘年纪，要唱就要打，这样将来是美好。你讲好歌就好歌，我们那么够唱好歌。唱得好我来熬酒哦，熬得好酒大家哦。一根棍子的五层长啊，一条中间乱乱最好玩。现在将来问你去啊，你想抓来没想抓？你跟这个人法哦，将棍子的物料不成多，观众门前不放手啊，你跟这个的发电锅。既然
见君子你没爱，分你相爱万事莫。只要老奶肯开口啊，我就帮你安排好。我王做王英才哦，起码我都没亮哦。我王英才来唱歌啊，你又不又独裁哦？